老外在海边游玩时，发现海滩上有许多怪异生物。男子不听同伴的劝阻，抓起一大只直接往脑袋上对，没想到男子立即将它从头顶甩下，疼得跳来跳去，最后疼的更是在水中打滚。其实这些生物叫做水母，水母虽然长得漂亮，可有些却带有毒素，还是要小心为妙。而这名女子站在海中钓鱼，由于太过认真，丝毫没有察觉到危险已经悄然来临。此时一大群黑影朝她袭来，现在跑还来得及吗？可是下一秒，这黑影居然一个转身避开了男子。此时拉近镜头一看，才发现这黑影竟是一群黄鲷鱼。我去，还好女子运气好，不然现在还不知道咋样呢。要知道黄鲷鱼的尾部可是含有剧毒的，据说被黄鲷鱼尾巴蛰到的人，就算他们不死也会留下严重的后遗症。因此黄鲷鱼绝对是一种毒性超强的鱼类，所以看见这家伙一定要敬而远之。